每晚八点，聆听读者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子，欢迎收听读者。今天是母亲节，今晚我和你一起分享的文章来自作者椒盐柠檬。桔梗，一段视频火爆网络，无数人点赞泪奔。妈妈，你怎么这么老了？关注读者新媒体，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前天刷到一个视频，遇见20年后的父母，再次感动哭了。节目组现场给10个父亲母亲化老年妆，然后他们的孩子和20年后的父母近距离对视。当孩子在与化妆后的父母近距离对视后，都忍不住心酸哭泣。想不到20年后的父母是这个样子。有一个女儿对妈妈说，你化完妆很像姥姥。妈妈慈祥地说，姥姥是我的将来，我是你的将来。他们笑着笑着哭了，又哭着哭着笑了。看着她抱着妈妈哭到不能自已，我也忍不住了，立马给父母打电话。我说，突然想听到他们的声音，真的不想承认，我在长大，父母却在变老。知乎上有个话题，从哪一刻起你觉得父母老了？其中关于妈妈的回答最多也最扎心。有一次回家陪妈妈出去玩，过马路时下意识地抓起了身边人的手，牵起手的一瞬间，她就意识到我身边不是女朋友，而是妈妈。年岁的增长也带走了他们的力量，可能有一天发现他们帮我们搓澡的力气变小了，可能有一天他们提不动煤气罐了，需要我们帮忙，也可能有一天他们不能一下就提起我们的行李箱了。回家看到父母床头有本字典，于是问妈妈怎么把它拿出来了。妈妈说，你们上班太忙，不能总是听语音，我就想给你们打字，但是年纪大了总是记不清字是怎么写的，我就查查怎么写然后给你们发过去。曾经教我们读书写字的人，有一天为了我们方便，学着笨拙地和我们交流。我也想起了我爸妈的改变。从前每次给他们打电话，他们都会问我是不是没钱了，工作后给他们打电话，他们都会在最后主动跟我说一句，我们都挺好的，你不用担心。从前都是妈妈主动给我打电话，问我怎么不给家里打电话，工作后爸爸妈妈在家庭群里活跃了好多，却不主动给我打电话了，只是偶尔私聊我一句，你在干嘛。其实父母每一个你在干嘛背后都暗藏着我想你了，他们在小心翼翼地试探你是否有时间。随着岁月的流逝，父母变得胆小和敏感，渴望关注，渴望爱，却又不敢表露，而是小心翼翼地等待。而我们经常忽略了这些改变，但是当发现父母变化了，老了的时候，一切都那么突然。回想以前总是说，等我有钱了我就带父母去旅行，等我有了时间我就回家看爸爸妈妈，等我升职了我再好好陪妈妈。每个人都觉得时间有的是，一切都来日方长。然而随着年岁增长，见识增多，方才明白生命来来往往，来日并不方长。作家老杨的猫头鹰说过一句话，你随意的一句来日方长，对他们而言其实就是人走茶凉。人经不起时间的等待，
亲人更是如此。很多人总有这样的错觉，以为还有20年、30年的时间陪父母，但是父母的时间有限，我们能陪伴在父母身边的时间更是有限。让我们算算这样一个数学题，已知父母年龄为50岁，平均寿命为80岁，所以我们和父母相处的可能时间为30年。对于中年人，一般只有春节才能陪伴父母，一年按7天来算，那么一共有30×7等于210天来陪伴父母。但是一天24个小时，除了睡觉、玩游戏、看小说、聚会的时间，一天按照4个小时陪伴，那么你还有210×4等于840小时，也就是35天。所以算下来，在未来的这些日子，你真正能够陪伴父母的时间只有35天，仅仅只有35天。这35天并不长，请别再说等等，别再说来日方长。台湾作家龙应台在65岁的时候毅然回家照顾93岁的母亲应美君。那时的应美君患上了阿兹海默症，谁都不认识。在照顾母亲的过程中，龙应台逐渐领悟到生命生死的意味，以及与母亲迟来的亲情，于是提笔写下了19封给母亲美君的信。尽管美君已经不认得龙应台了，龙应台还是很耐心地给美君讲他从前的故事，和他一起看老照片，每天早上和他大声说话。应美君，你在吗？应美君，你今天好吗？睡得怎么样？风太大了是不是？等下我帮你拿条围巾好了。就像龙应台在书中写的，上一代不会倾吐，下一代无心体会。生命就像黄昏最后的余光，瞬间没入黑暗。此生唯一能给的只有陪伴，而且就在当下，因为人走茶凉缘灭，生命从不等候。毕淑敏在文章《孝心无价》中说，我相信每一个赤诚忠厚的孩子都曾在心底向父母许下孝的宏愿，相信来日方长，相信水到渠成，相信必有功成名就、衣锦还乡的那一天，可以从容尽孝。可惜人们都忘了，忘了时间的残酷，忘了人生的短暂，忘了生命本身有不堪一击的脆弱。树欲静而风不止，子欲养而亲不待，恰恰是这种不着急，让我们忽略了岁月正在一点点剥夺父母的年华。等我们着急的时候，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。出道46年的费玉清9月27日宣布将于2019年巡回演唱会结束后正式退出演艺工作。费玉清的亲笔信里有一段提到自己退出演艺圈的主要原因，这么多年来，为了达到更高的境界，我一直快步向前，却也忽略了欣赏沿途的风景。当父母亲都去世后，我顿失了人生的归属，没有了他们的关注与分享，绚丽的舞台让我感到孤独，掌声也填补不了我的失落，去到任何演出的地点都让我触景生情。我们没有来日方长，只有时光匆匆，没人愿意父母老去，但谁都阻止不了这一天到来。再多的来日方长都抵不过人生苦短。父亲已经开始驼背，母亲的皱纹在日渐增长，请珍惜眼前人，把握好每一天。
只留坦然与无悔，不留懊悔与遗憾。妈妈，亲爱的妈妈，妈妈，亲爱的妈妈，我多想放给你一些我的力量，我多想给你一颗轻松的心脏，妈妈，妈妈，走的时候一定叫醒我，妈妈，如果你不想看到你的孩子在青春难过，我不想在没有叶子的冬天沉默，这个世界上也没有一辆能带我远离悲伤的车，爸爸，妈妈，带我走吧，我相信天上或地下一定有个永不分离的家。
今晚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收听本期读者，关注读者新媒体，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。我是杨子，晚安。